大只。这里你要做那个哇，哇，这边的嘞，一组可以，白铁的适合。就是防腻的也不适合。这是要用在哪里的？小，很好，太大了。这个我汽车用这个。要做，你说要把那个线另外接出来的吗？是吗？对啊，不然正体不要接了。少一个 pin， 这边机构啊，不用做那么专业，我的也没有那个。这个还可以。不行不行。那时候记得买一袋，怎么没有看到？那颗，这颗，哇，手进去，哦，果然。可以，样可以放在哪里的？整组的，4组可以了。什么样的运势观开始了？记得在你的手机应用程式呢，可以搜寻好事联播网，完全免费下载这个应用软体。